百格核心周的观众朋友，晚上好，欢迎收看1月27号正月初6的百格大事记，我是主持人威敏。一开始要带你来关注的是4个发生水灾的州属，也就是柔佛、彭亨、沙巴和沙拉越的灾情。随着柔佛州大部分地方已经放晴了，截至今天中午12点，滞留在各个临时疏散中心的灾民也已经下降到4532人，笨珍县则是已经摆脱了水灾。不过昨天因为洪水而化为水乡泽国的丰盛港，仍然有至少512个家庭的1793名灾民被安置在11个临时疏散中心。至于沙巴，灾情则进一步恶化。截至中午12点，疏散人数增加至8523人，州内多达49所学校停课，15531名学生受到影响。另外，彭亨以及沙拉越的灾民人数则维持不变，分别有323人和56人。气象局今天早上发布的预测，吉兰丹、登嘉楼、彭亨和柔佛将持续降豪雨至下周一。瑞典籍极右翼从政者帕鲁丹焚烧可兰经事件，令今天瑞典驻马大使馆前出现了多场抗议活动。继伊斯兰解放党成员在早上8点30分到大使馆前抗议之后，今天2点左右，也有大约1000名包括伊党、土团党和穆斯林非政府组织的领袖在内的示威者，从吉隆坡双峰塔附近的清真寺步行到瑞典驻马大使馆，对帕鲁丹的行为表达不满。其中伊青团宣传主任纳兹尔对我国政府的态度表示失望，认为国家领袖不能够只是发布几句话，而是要召见瑞典大使做出解释。此外，土团党青年团宣传主任穆哈默阿斯拉夫更是呼吁全体穆斯林背割瑞典商品，从而对瑞典政府施压，直至他们针对焚烧可兰经事件道歉为止。马来西亚单在去年1年之内的全国扫毒行动当中，就一共逮捕了107781名瘾君子。马来报大都会日报引述国家反毒机构消息指出，这些落网吸毒者虽然大部分都是无业人士，共有39404人落网，但是令人担忧以及惊讶的是，有1079名公务员和482名大学生，包括22名拥有博士学位的高材生，也是因为吸毒而被捕的。而这些人主要是出于好奇心，或者是以工作和学业压力太大为理由，而接触了毒品，最终染上毒瘾。接着来关注巫统内部的消息。巫统将在今天晚上召开最高理事会会议。昨天，巫统主席阿莫扎西就指出，除了前巫青团团长凯里之外，任何在全国大选破坏党的候选人以及扯后腿的人，命运都将在今天揭晓。对此，凯里告诉前锋报，如果自己被对付，他不会感到惊讶，毕竟之前已经有多名巫统领袖都是在没有机会自辩的情况之下，遭到冻结或者是开除党籍。凯里也在脸书强调，与党领导层意见相左和遵循民主的流程，并不等于对政党不忠。另外，针对巫统代表大会通过党主席和署理主席的职位不公开竞选的这项动议，已经有2名巫统党员投诉动议不合法，违反了巫统党章。对此，社团注册官穆哈默纳瓦迪表示，他们已经着手调查，并且将会在下周和巫统代表会面讨论。不过他说，截至今天，社团注册局都还没有收到巫统代表大会的完整报告。有案件在身的副首相兼巫统主席阿莫扎西日前向高庭递交了申请通知书以及宣誓书，要求永久取回护照，让他能够顺利履行公务。对于阿莫扎西的这项申请，土团党署理总裁阿莫法伊沙第一个站出来抨击扎西对法院和法官施压，干扰审判过程，并且促请他暂时告假，以确保法庭案件可以不受到影响或者是展
言的情况之下顺利进行。然而，巫统宣传主任伊珊加里尔马上站出来护主，反击阿莫法伊莎，要他先管好自己联盟内部的事务，例如国盟被指贿选以及挪用资金的丑闻。不要以为用慈善捐款来企图美化贿选，就能够分散众人的注意力。最后呢，在这里也要补充的是，土团党领袖暂时未对一党主席哈迪阿旺的慈善论发表任何的看法。今天的百个大事记到此，感谢收看。